就是这个木屋。对啊，就是我就看到这个木屋嘛，这木屋大概没有在用，你看都贴着报纸，你看到没有？哦。哦，这边是养鱼的，这边可能有养鱼。有没有看到鱼？没有，也没看到鱼。好像这边一个木屋也没有用，这将来其实都可以开辟出来的。哎，我们来跟他讲，我们我们住这边好了，帮他，我们来住1个月，帮他打扫弄好，啊，我们不要他的工钱啊，我们把它弄干净啊，来住1个月，怎么样？可以 talk， 你要上班，你要不要住1个月？哎，我就1个月就不要安排事情啊，是不是？会滑哦，小心哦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自己，然后花1个星期把它整修好，把它弄干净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后面3个星期我们就可以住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没有妹陪住，你都住得下。我要妹陪住才住得下。那你下山你就要拄着拐杖了。